你看我是还用夸吗？夸一下吧。觉得我自己本人在演后期的时候比较得心应手，等到后面已经治好了，然后又有钱了，然后家庭又处理好了，然后什么都好了，然后就开始猛烈的进攻。结婚以后就特别幸福，然后小孩也出生了，这样还会大吼大笨蛋，大笨蛋太吵了。没有，那个是别的故事，这是别的戏，别唱了，别唱了。希望大家能够对，就给点空间，对，少骂一点，谢谢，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桑无烟，然后我也是万鹏，然后我跟对面的孙念青扮演的是情侣关系。然后我是孙念青，然后怎么一直破音？我是孙念青。你回忆感冒了吗？就是快杀青，有点感伤。你在读剧本或小说时，想象的桑无烟是什么样的形象啊？就是桑无烟是那种，就是会让男生一开始非常排斥的那种女生，因为特别的莽撞，比较不按牌理出牌的一个。但是呢，她是那种会在逐渐对这个女生了解了以后，会被她魅力深深吸引的这么一种女生。对对对。那你觉得老师的方言是非洲什么的？老师，我觉得零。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就是。万鹏老师完全是用他出神入化的演技去把这个跟他完全不一样的角色诠释得淋漓尽致。这是夸我还是在夸我？在夸你。谢谢。他私底下个性跟桑无烟其实不太像，就他非常的有分寸，然后非常的礼貌，其实跟桑无烟那种莽撞的个性完全不一样。你觉得林彦俊和苏念青这个角色的适配度是多少呢？挺高的，因为刚好知道他也是很会音乐嘛，然后他也很喜欢音乐，然后也知道他可能平时比较高冷吧，然后就挺符合人物。太简单了。前期就是，然后后期就看着万鹏小姐姐来展示吧。后期看着万鹏吗？我咋了？对不起。孙念青和桑无烟吃醋的方式有什么不同吗？男生就是霸道嘛，就是你身边出现其他男人，我就是有威胁性，就是拉出来。不，他一般都不放在眼里。他最帅，他帅，对，也没有他家产，红肉，对，也对。好重啊！突然觉得这个，对，是。面的时候有吐槽过苏念青的霸总行为吗？为什么霸总会吐槽？你觉得特别享受是吗？就我觉得制霸嘛，挺适应的。对啊，为什么？没有，完全没有，觉得还不够啊。开玩笑。这次是你们俩人生中第一次拍婚礼戏吗？他反正就比较有经验了。没有经验，第一次。对，结婚上面他比较有经验。就他上次都说啊，上次结的不是很好，这次要再好好表现一下。看来你好欣慰，开心啊。你们既然是第一次结婚，你要说一下你们彼此的感受。很帅，这个新郎很帅。感受的话就是，不是说就是那个婚姻是爱情的坟墓吗？对，所以觉得。我觉得完全没有，对，完全颠覆了这个论言。我觉得就是结婚以后就特别幸福，然后小孩也出生了，这样，对，就是。婚后生活会比之前更甜吗？用一种比较特别的方式去呈现的，就不是大家一般理解那种婚后生活。因为苏念青她其实是一个个性还蛮不一样，蛮不一样的老公，这样，对。那有大家比较期待的那种婚后的剧情吗？也许大家期待什么呀？对，大家期待亲密的一些戏份。有吗？有吗？有没有你们？看吧。看吧。
会。我不会。因为就是为什么，为什么不会、啊、就是为什么只靠一个声音就会喜欢上一个人？我是听到声音喜欢的三维。对，而且我还能通过声音就能分辨出他是长得好看的女生啊。这个倒是真的，这个也有说。我知道你是漂亮女生。你怎么知道？听出来的。他觉得就是他这个声音的就会非常的好看。但事实上、啊、事实上也是也是，对对、啊、也是好看。就可能玩音乐人对声音比较敏感。对，那你没有知道声优这个东西的存在？声优是卡通的那种，就是你不知道你背后的那个人到底是个什么样的形象，他你想要的所有声音他都能给到你。哆啦 A 梦的配音或者蜡笔小新的配音也可以了解。哆啦 A 梦是那我再想一想好了。当吴彦在剧中唱歌五音不全，演这部分时对你来说挑战大吗？唱得很五音不全吗？挺难听的，反正。就是我觉得就是演技很棒。五音，对，五音不全是对他演技就是最大的挑战。生日快乐这种这么难的要唱的五音不全。对啊，挺难的。就是要很大的心理建设。没事，你只要知道正确的调是什么就很容易跑。那两位互相评价一下对方现实中的唱歌水平吧。李翰老师还用夸吗？不用我夸了吧，对不对？夸一下吧。李老师唱歌水平真的是一流，然后唱的就是现场没有人会不鼓掌。好了好了好了，我错了我错了。不行不行，他让我夸 我就一定要夸到，就是怎么说呢，就唱歌真的太好听了，好听到就哇，我可以通过一个声音爱上一个人了。天哪，灵回来了。听说这部戏有很多你的第一次尝试，可以和我们分享一下吗？他自己有跟我们说过他没有太多的拍戏的经验，所以他来这里都是一直在学习的一个状态，所以我觉得他真的态度很端正，也很认真的在学习，而且对待自己做的事情很突然做端正。嗯，好，端正。对，也希望大家在看这部剧的时候就是多多包涵，然后还有很多稚嫩的地方，也希望大家能够对就是给点空间，对，少骂一点，谢谢谢谢。我觉得最大给我最大感触就是苏念青，他其实因为看不到，视力障碍的话，其实他在做音乐的很多过程中其实是很不方便的。就拿弹钢琴来讲，就是我原本没有想过闭着眼睛弹钢琴是一件多么难的事情，但在戏里面试了几下以后发现就是非常的痛苦，所以就也让我对自己有这么好的一个健康的身体感到非常的珍惜跟那个就是感动。对，我觉得也通过这一部剧去了解到了可能一些有障碍的人他们可能在生活中的很多不便，然后也希望这个剧能够让大家去看到可能这一些群体的存在，也能够在自己力所能及的地方去给他们一些帮助，这样。
想赶紧来找电话电话。那曼童老师为什么不能接受反派洗白呀？他为什么要洗白？保持自己最初的样子不好吗？要那么，一定要酷酷的走到底，好不好？对。有分手总在下雨天。我自己很喜欢。下雨天特别适合分手，不知道为什么。是个伤感的男孩。对。你会自己在雨中漫步吗？会有。真的？对。还会大吼大笨蛋。大笨蛋，太搞笑了。我没有，那个是别的故事。就是别的戏，别串了，别串了，对对对。不是，你想想看，就是大晴天，然后你想分手，就觉得很没意思。对，要不再等两天吧，我们等个下雨天再来探讨这件事。十，演技一时爽，追妻火葬场。我觉得为了戏剧效果，就是这种冲突是一定要存在的。嗯。但在生活中的话，就是你虐我，我虐死你。对。哎，两个好像没有什么差别。我没有差别，就是现实中比较。强势一点。如何每周三准时 get 神剧亮了最新节目呢？打开爱奇艺搜索神剧亮了官方一键订阅，或扫描二维码关注爱奇艺电视剧微博微信公众号，掌握最新剧透，追剧不再累败。爱奇艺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